嗨嗨，大家这周过得好吗？一如往常的，我又是没有什么灵感，所以我有好几周没有更新 Podcast 跟 YouTube。你们最近过得好吗？一样啊，所以我就因为没有什么主题可以讲，所以我就想要聊聊最近在忙什么。你们最近在忙什么呢？我最近在忙的事情也是最近台湾算是比较重要的一件事情，在新闻上啊，大家应该都会看到的，就是罢免不适任立委。然后我最近花比较多时间投入义工的工作。那首先我当然要先声明一下我今天录这一集不是为了要说服跟我立场不一样的任何人而是我只是第一，我就是没有内容可以讲了嘛，所以就想要讲一讲自己生活上的事情。那第二就是，我其实是真的蛮想要记录下来，我现在正在投入的这件事情。然后，怎么说呢？因为我觉得像是在写历史上很重要的一个篇章，我个人认为啦。所以我会想要把它记录下来，不论最后这个结果怎么样。当然，以我的立场我当然很希望可以成功的罢免掉很多不适任的栏位，然后可以改变国会的结构，可以把整个台湾恢复到一个正常的状态。这样，我自己的立场是这样子啦。那来聊一聊，我怎么会来变成这个会想要去当志工这件事情好了啦。那当然，如果以认识我比较久的朋友会觉得蛮奇怪的，因为我像最近啊，我自己的 IG 啊、Facebook、Threads 上面什么的，几乎发的都是政治文，几乎都是跟罢免有关的文章。我已经比较少分享我个人私生活的一些文章了，所以我有一些朋友甚至会不论是私讯或者是留言，会跟我说，觉得哇，我好像改变很多。因为有一些人认为我好像以前是政治冷漠，或者是甚至有人误会以为我以前是偏蓝的。好，其实我承认啦，我其实以前是一个政治冷漠。你要说冷漠，我觉得有一点刻意。我们常常会说，生长在台湾的尤其是比较年轻一辈的，我们会说他们是民主富二代。所谓的民主富二代，就是说，因为他们生下来就是已经在一个民主自由的国家，台湾又算是亚洲的民主模范生嘛，所以，一生下来就是在一个民主自由的国家，所以他不会知道没有民主他不会知道专制的国家是一个什么样的情况，所以很容易就好像富二代，他生下来要什么有什么，他不会知道贫穷是什么，他不会知道我要为了赚钱要付出什么代价。所以我们常常会说，台湾很多年轻一代是民主富二代，所以他们不会知道维持住民主，不会知道民主其实不是那么容易的一件事情那我自己觉得，我的年龄来说，不完全可以算民主富二代。其实我的年龄当然其实已经算是在一个非常民主的时代了。如果比我再早个5岁、10岁的，可能会更有感觉这个过渡的时期。但我的年龄来说，有稍稍感觉到那个看得到之前民进党从一个反对党，然后打架然后怎么样去争取，我们也有经历过野百合、太阳花，不用说，这些东西其实是经历过。但是其实可以说，我们的生长的环境上来说，几乎都是在一个没有太多限制，就连其实我算是一个，我连法禁都没有，我们算是已经法禁开放的那个年代了
这么生活上这种小事情所以算是一个非常自由的，在一个自由民主的台湾成长的一代。我觉得我们算是第一代了吧，就是已经算是很好很幸福的一代。我甚至会觉得我算是有一点民主中二生也就是说很幼稚啦，就因为你没有认为民主这件事情是有很多前辈他可能是用他的生命换来的，所以没有认为这件事情那么重要。然后我自己的家人是我爸妈算是深蓝的因为可能比较保守，然后再加上工作上是军公教，所以是算偏蓝。我现在说深蓝，其实我爸妈可能会有点抗议现在的人对于蓝这件事情已经有点不知道该怎么去，他是正蓝军还是浅蓝还是什么？这个现在如果要贴这个标签，有的时候有些人会有一点抗拒。但好，我爸妈我至少知道他们不会是绿的不可能台独的这一派这样。那从小我生长在这样的环境，那我的个性其实是有一点喜欢跟家里的人对抗的，但是我不得不承认，其实家里的环境还是影响孩子非常多的。所以即使我是在一个偏蓝泛蓝不论它是深蓝浅蓝正蓝，我在一个泛蓝的家族长大，然后我的个性已经是这么爱反抗爸爸妈妈的教条然后小时候我就是装乖，但是我的内心就是觉得我长大一定不要跟你们一样，所以在政治倾向上我也会希望可以跟他们不同，我想要去看看不一样的那一派是怎么样。可是我还是不得不承认，家里给你的那些想法会让你其实非常困难一下子就跨越说我想要变成一个完全不一样的，你会有很多不确定跟不安全感。所以对我来说，我可能没有办法一下子就跨越到台派，一下就跨越到，如果我们一定要以蓝颜色来讲蓝绿来说的话，我没有办法一下子跨越到绿，但是我选择站在一个中立，我不要跟爸妈一样。所以我从小到大我都不投票，当我一有投票权以后，我就选择不要去做任何选择，我不要跟爸妈一样。可是我现在当然是回头去看我自己我可以选择不要跟爸妈一样，可是我又没有那个勇气变成完全不一样的那个党派，因为我从小到大我没有接受过那样的资讯，我没有接受过那样子的讯息所以我会不是很确定。然后我就觉得说我是一个算是学历还 OK 的一个人那我就会觉得我可以用我自己的头脑去判断吧，所以我期许自己做一个理性中立的人。于是我变成一个我不做选择，因为我认为你看这些政治狂热者多么的愚蠢啊。好，他今天拥护了这个人，结果你看吧，他贪污，或者他另外一派的人他拥护这个人，你看吧，他无能。你们选择哪一个人你们都后悔，嘿嘿，我不选择我就不后悔。所以我一直以来就一直是会说我不喜欢听政治，我不讨论政治，我不做任何选择，因为选择就会后悔，我不做让我后悔的选择。我以前一直是这样，所以我形容我自己这样其实是民主中二生。为什么我说是中二生？因为如果我没有在这样一个赋予我非常大民主自由的环境下，我其实没有这样子的条件可以说我都不选择，因为我在一个非常安全的环境，我在一个安全自由的环境下，我才可以做这样的决定。否则我可能要被逼迫我一定要表态，
是不是？所以，但是我却不知道，我还认为我自己非常的，我不表态很酷，我的不表态表示我非常理性，我是精英，我是知识分子，我非常理性，我非常的聪明，所以我其实现在回头看，我觉得这其实是我认为我当时的表现其实是很中二的行为哦。然后，这也是为什么我现在有很多朋友来看我，觉得哇，你以前那么冷，然后讲到政治你就摆臭脸，以前都不敢跟你讨论政治。真的，我第一次投票其实是2022吧，就是上一次的县市长选举，非常非常近的一件事情吧。我有投票权以来，我都不投票，那是我第一次投票。好，我会来讲一下我自己的心路历程啊。然后还有一票的朋友会认为说，以为我其实是偏蓝的，然后我怎么会现在却要投入罢免不是任立委？尤其现在大部分遍地开花的是在罢免蓝白啊，白没有办法罢的蓝嘛，就国民党的立委嘛，他们就会觉得，你以前不是偏蓝的吗？因为有人误会了我曾经，就是因为我不是曾经去上海住过一阵子嘛，然后那时候我曾经说过一些，就发表一些我在上海的就是居住在那边的想法。那有人误会，我认为，哎呀，你们怎么会说中国在墙内呢？其实台湾才在墙内。他们以为我是这样说，其实我当时的说法不是这样子。我当时的说法是，不论你是哪一个立场，如果你没有去实际去看另外一面，其实你这面墙没有所谓的谁在里谁在外。我当时其实我的原来的意思是这样，但是可能就被朋友误会成说我想要替中国开脱，说他们才不是在墙内呢，你们才是呢，你们才是被洗脑的呢。这句话其实说对也对，说不对也不对。我觉得我当时的确我是抱着，我刚不是说我认为我自己是理性中立，我自己很有头脑，我要靠我自己判断，我不要被这些媒体或政治人物政客给说服。我当时真的有认为，我一直生长在台湾，那一直在说中国要侵略台湾，中国怎么样的对台湾不好，中国的人心险恶，然后中国都要骗台湾的技术，骗台商的技术，骗完台商技术把台商一脚踢掉，什么就听过很多这种事情，甚至连不要讲政治，连男女都会说，哇，中国的女生就是多主动啊，只要去中国出差或是外派到那边的老公，只要去那里的，一下子就会被勾搭走，什么就是有很多这种各式各样这样子的形容中国不好的。我就会觉得，我是去中国出差过啦，可是如果说要生活在那里，到底真正是怎么样？我是不是也被台湾洗脑了？我真的是有过这样子的怀疑，但是我没有下定论，我只是觉得我想要亲眼看到。所以我当时的想法是，我想要去看看，然后我才能够体验，才能够自己做决定，而不是我只是接收这边的资讯，但我并没有实际去体会。好，讲到这里呢，我觉得，我个人的经历，我个人经历可以去，怎么讲？我可以去理解，现在有非常多人在说，有一些什么100万网红啊，或是几十万，就是总之有些网红被中国收买了，然后，说中国的好话什么什么的。其实我非常能够理解他们的心情。我这里要推荐一个 YouTuber， 他是中国人他叫夏河，他的频道叫夏河东渡，
夏天的夏，河流的河，冬天的冬，度就是度过的度啊。他是一个所谓就好像人家说润到国外，其实就是跑到国外的一个 YouTuber， 他现在是住在日本。那他的言论应该算是反共的啦，他是中国人呢，可是呢，他说话会比较，如果你是第一次看他的影片的话，你可能不见得会喜欢，甚至有一些人你会有点反感，尤其如果你比较有你自己的想法，然后你又比较不能接受反驳，或是有人去怎么讲，去刺你的这样子，你看他的影片，你会同时会跟他杠上的，心里会跟他杠上的那种感觉，因为他说话也不是很好听，而且我其实觉得他是在用一种效果哦。像有一集我看到的时候，我其实感触很深，然后我分享给几个朋友，但是我觉得他们没有懂他的反串，然后大家看了都会觉得不能接受他这种想法，但是可能因为我自己有类似的经验，我就觉得我完全懂他在说什么。好，我现在来解释他要说什么。其实他那一集在说，很多台湾的 YouTuber 会被中共收买了，然后去做这些什么阐述新疆很好，云南很美，上海很棒，北上广深的建筑物城市建设多好，然后大家的电子支付等等这些东西。然后他说他真的不认为这些 YouTuber 全部都是已经被抱有那种统战的意识，应该有非常多人真的是就是得到一点点小利益，然后邀请你过去中国来看看我们这边，然后你也不用说什么，你只要说你看到就好，然后他邀请你去，你真的看到哇，真的很美啊，风景真的很美啊，建筑物真的都是非常的先进，非常的发达啊，哇，购物中心好大，什么什么，跟台湾比起来，台湾真的是又破又旧啊。我觉得这些真的都是可能的，因为我可以以我自己的心情去看。我刚刚是不是形容我自己是民主中二生？那在这个下河的形容是，这些台湾人其实是我们大部分台湾人，就是没见过世面。好，这样听是不是很难听？没见过世面，所以不了解下河的风格的人，在这一句中就被惹怒了，就不会看了。但是其实我懂他的意思。他说没见过世面的意思就是，我举我自己的例子好了，就是我当时不是觉得我觉得我自己是足够聪明的吧，我自己是有判断力的吧，然后我又觉得台湾真的那么好吗？中国真的那么不好吗？我真的想要看看，用我的眼睛去看看，去确认。所以我刚搬过去的时候，我真的也被中国的那些先进的设施，就真的有很多很厉害的东西啦。老实说，很方便，很厉害。电子支付式，还有比如说，现在虾皮不是有那种自动取件的一些店面吗？就是你自己只要刷一下你的那个取件码，就可以自己去取货嘛。这个技术在可能5年前，在中国就已经是家里社区的取货的这种，它就有一个那样子自动的柜子了。每一家就是你也不用管理员帮你收货收件，就是这些送外卖的、送快递的这些小哥，他自动就可以刷码帮你放到柜子里。你回家也不需要别人，你就自己刷个取件码，你就可以取你的快递，24小时，很方便。那当然就是不用说电子支付了，然后大家都不带现金啊什么的。然后上海外滩，不要说外滩，各个地方很多，就是整个它已经上海整个进步的那个范围已经很大了，你就真的觉得真的都规划的很好，这也是事实。所以如果你看这些东西的话，的确，如果你相信你看见的，你就会觉得事实上真的就是比台湾进步啊，事实上真的就是比台湾方便啊，甚至以物价上来说，
我当然不能以中国当地居民他的收入来算，但是如果以我是一个台湾人的身份，我在台湾以可能啊，我一般不是做什么特殊的工作，在台湾，跟我如果有机会邀请我去中国，我在那里以台湾人的身份可以赚到的，薪水每个月的薪水，跟当地的收入不是，对不起，说错了，跟当地的那个叫什么物价相比来说，其实是非常好过生活的。在台北，物价跟薪水的比例来说，其实是蛮辛苦的。所以我当时就会觉得，哇，这上海也太好生活了吧！上海又漂亮又方便，然后以台湾人在这里可以有的收入跟物价来比，其实很不错诶。然后，所以那个时候我就会觉得，上海还不错，我也考虑或许就在上海扎根了。你看哦，我不是一个笨的人，但是以我亲眼去看到的这些东西，我真的觉得，其实中国还不错啊。这就回到刚刚我说的那一位夏河东渡那个 YouTuber， 他说这就是你们台湾人没有见过世面。他这里说的没有见过世面，是他故意要这样子，有点类似要骂醒台湾人他就说，就如我这样子的心情，或者是现在那些被邀请过去的 YouTuber， 他就说，因为你们没有看过到底中共或者说中国可以做到多么的表面功夫，你们看到都是北上广深云南新疆漂亮的风景，你们却不知道这是背后在这底下有多少是底层的人民被压迫着的。你们看到的是光鲜亮丽的一面，没错，这些看起来都像是事实，你们看到的是光鲜亮丽的一面，但是如果你们是在台湾生活的，你们不会知道中共可以多险恶，你们不会知道中共可以只给你看好看的。因为在台湾的我们是可以看到各方面，我们相信我们的眼睛看到的原因，是因为我们认为好的坏的我们都分辨得出来，我们都看得出来。但是在中共那要给你看的，在中国要给你看的不是这样，你看到的东西是非常片面，但是你相信你看到的就是全部。那再加上如果是比如说是被中国邀请过去的，那一些 YouTuber 一开始他们可能真的相信我是说一些我在北上广深看到的进步的很棒的东西，我也没有说错，我没有说谎啊，没有人付钱要我说谎话啊，我说都是事实啊，所以他们不认为他们是所谓的舔共的网红。可是如果接下来他得到越来越多的利益，甚至有一天他发现他怎么可以挖你一些很细的东西，很隐私的，你可能有一些把柄被抓在他身上的时候，你才发现原来我不是那么容易，我不是只是说说好话，然后拍几部片我就可以跟你切断关系了，我们合约到此结束，也没有那么简单。那个夏河他就说，你们太天真了，你们太没见过世面了，所以你们很容易被这些表面的光鲜亮丽收买之后，没有想到后面等着你们的是陷阱。然后你可能有一些网红就因此有什么把柄被抓住啦，或是等等，就是最后他没有办法，他本来以为我就跟接厂商业配一样，2-3支影片，我就交货了，我就上架了，我们就 OK 了吧？没有你想那么简单。我完全能理解他说的这个没有见过世面的意思。对我来说，我自己的经历就是，我觉得我在中国生活前一段时间，我也觉得很棒啊，就是一切都很方便。那后来我就是经历过那个 COVID 那一阵子，然后我还有反送中，那我自己才发现，我怎么变成一个很害怕我说话要小心翼翼，我不能够自由自在表达我自己的意见。我发现
我会自我审查。然后我发现，在 COVID 那阵子，原来人权一点都不重要。当国家以集体的那什么安全为理由的时候，一个小小的保全都可以左右你的人权。那个时候我才渐渐，我细节就不多说，因为 podcast 就不讲那么多。但总之我是觉得，我才渐渐发现了，对我来说什么才是重要的。我才发现，我以为在台湾拥有的那些，原来在中国并不是理所当然拥有的。我们在表面上看到的那些好处，可是实际上那是我需要做一些妥协。我必须妥协的是我个人的政治倾向的认同。我个人还没有什么性别认同的倾向，如果我有性别认同的话，我相信在那里更痛苦。然后大家应该知道我有一只狗，对不对？所以那时候我突然惊觉到，如果人权都没有被完全的重视，动物权呢？然后我整个就突然觉得，原来我在台湾所拥有的东西不是理所当然的。我在这，因为我刚刚有说，我这一集没有想要说服什么对面的立场，所以我不会去说更多细节。总之，我自己的认同是这样的。所以呢，我在这里也要告诉一些人，很喜欢用一些政治攻防说，哎呀，这个人以前舔共，这个人以前亲中，这个人还不是以前赚过中国人钱。其实有的时候是去走过那一遭才知道，原来我要的是什么。去走过这一遭才知道，原来中共很可怕。原来以前是自己太天真了。那这个部分我也奉送给一些可能，其实我完全能理解。我身边有非常多我很喜爱的朋友们，他们可能是家族背景，也可能是本来就不知道为什么对中国带有一些滤镜跟幻想，会觉得其实跟中国统一没有什么不好。其实我真的觉得那是一个距离造成的滤镜跟幻想。所以我才会总之啦，我就是这样绕过一圈之后，我就回到台湾之后，我刚刚不是说我第一次投票就是2022嘛，那就是我从中国回来台湾之后，我就觉得不行，台湾绝对要坚守住，台湾绝对不能够被中国统一接管，不论任何他的借口什么像香港一样50年不变也没有啊，对不对？绝对不行，台湾必须。我甚至在这里，我可以说台湾必须独立。我真的以我自己我个人的立场，好，不要以台湾，你说中华民国也好，总之就是绝对不可以跟中国统一，因为那是一个你如果从小就是在这个民主自由的国家的人，你的本质就是这样，你真的是无法接受的。我个人真的是这样认为，所以那个时候我就觉得，天啊，所有任何会侵害到台湾的民主自由的可能性，我都要努力的去抵抗。这是为什么后来我会好像很多朋友觉得说，你以前那么的政治冷漠，你以前那么的，甚至有人怀疑我是不是那个偏向泛蓝更扯的是，我自己的亲妹妹，甚至还我在今年过年回去跟她聊天的时候，她其实刚开始要跟我聊的时候，她还有点试探性的说，你不会是小草吧？然后我说我当然不是啊。然后她就说，因为她认为，因为小草就是白银是比较会，就是提倡精英，然后理性、科学、务实嘛。那我不是说我就自己觉得以自己理性中立为傲嘛，所以我妹就认为说，我蛮有小草的气质，但我不是啊，然后我会投入当志工这件事情。其实我自己现在的户籍并不在台北市，因为几年前我爸妈就迁居到台中了，然后我户籍是跟他们在一起的。
那有一度是我想要迁回来台北，就是我现在住的地方，房东也答应了，但是总之有很多原因了，最后就觉得很麻烦，就没有。所以我现在户籍还是在台中。那也很不幸的，我台中我的户籍所在地呢的选区呢，也是中六选区，然后也是罗廷伟立委，也是我们目前要罢下来的一位立委。然后我现在住的地方是靠近李彦秀跟那个徐巧芯这2位立委的选区。然后我其实一开始，我大概是在去年5月的时候，立委们就是一直要通过扩权法案，就是把他们自己立法院立委的权力扩张，然后去把不论是宪法法庭或者是检察院、行政院，甚至总统的权力都希望可以，我觉得就是有点不可思议啊，就是怎么会有人这种自肥啊、扩权啊，所以那个时候我就很生气，然后我就5月的时候就有去，好，你要贴标签的话，我就是所谓的青鸟吧，然后就去参加。10年前我也参加过太阳花了，即使在那个时候我还算是蛮政治冷漠的，但是10年前那个时候会去参加太阳花的原因，其实我觉得跟我现在的心情没有太大的不一样，都是单纯觉得这件事情是不对的，单纯觉得台湾的国会是出了什么问题，就是不论你是哪个党派，看这个通过这些法案都不对劲啊。10年前参加太阳花的我，没有任何，真的完全没有任何，甚至我那时候觉得中国如果 OK 可以谈啊，但是不应该是透过这样子的方式。但是现在当然是我去走过一遭之后，我个人觉得哇，中国完全不能碰，完全不能接近，所以我也不讳言的，以我现在来选择任何一个政治势力来说，大家会去说贪污啊什么的那些东西，我没有承认那些，我没有觉得那些事情是对的。可是对我来说，你如果不是在一个民主自由的一个体制下，那些贪污你绝对不会存在嘛，会更可怕。所以对我来说，第一优先的是一定要维持住台湾的民主自由。所以任何亲中、舔共的势力，我就完全的不接受这样。所以呢，我自己就是会5月的时候就变成所谓的青鸟了吧。然后后来年底的时候又来一次啊，又来一个。就是把我们那个罢免权，现在已经差不多又要通过了吧？就是罢免权几乎等于没收，然后还有那个财划法，莫名其妙的财划法，然后最后又演变出，我其实有的时候讨论的时候都有一点忘记，到底我们经历过多少荒谬的这些事情我都已经快要无法细数了然后还有那叫什么？预算就是乱七八糟的删到现在都算不出来到底删掉多少然后把许多行政单位的你说人事费都没删，我们没有删你什么预算呢？但删你很重要的执行业务的业务费，就类似你这些人你都养着他们，但是水电费什么的那些要执行业务的1毛钱都不给他们，就要养一些冗员吗？然后什么事情都做不了，最后结果一定是为什么他什么成果都没有？因为所有要执行业务的钱都被删掉啦。虽然大家都会说什么没有啊，只删了多少？这个比喻应该有很多人都听过了，就好像你要减肥，减5公斤，要减的是脂肪吧？但如果你这5公斤全部都是你的血，天哪，那你是会有生命危险的。不要说血好，这5公斤是你心脏的肌肉，这是不是更直接？不是说随便，不是只看数字，是要看它到底删的是什么嘛。所以这又到了一个让人更觉得焦虑，说天哪，台湾怎么了？台湾要怎么办？然后我一直很焦虑，因为我心想，我的户籍在台中啊，那我也顶多只能回去签个联署，我什么事情都不能做，我非常焦虑到我觉得怎么办？我什么都不能做，真的很没用。然后有一天我就看了那个什么陈宁官小姐的那个
年代向前看的节目，里面就有非常多，那时候很多霸团都已经组织成立了。那时候我都还没有想过要加入这些志工，然后好像就看到有一些人就说，其实我不是这个选区的，但是我就是很想要帮忙他们。然后那时候我才突然想到，对耶，我常常经过我们家附近的捷运站，就看到在罢免徐巧芯的那个联署的那个据点，我就想说我为什么不去啊？虽然我不是这个选区的，可是我可以帮助他们啊。有谁规定一定是要这个选区的选民才可以去帮忙当志工呢？然后我就才恍然大悟，觉得为什么只在原地忧虑而不去做什么？当我感到忧虑，当我感到不安，当我希望可以改变什么的时候，我就去行动啊。所以我就决定加入那个罢免徐巧芯的这个志工。没有很容易的，这个志工要加入花了很长的时间，要审核，然后然后其实志工真的很辛苦。当志工这个过程呢，风吹雨打就不用讲了嘛。那你其实还是常常会遇到那种，就是跟你的想法是对立面的人，可能就会来辱骂你啊。但我不知道为什么，我目前遇到的，我还没有遇到很严重的啦。大部分来辱骂我们的，会跟我们想法不一样的，很奇怪。我目前遇到的都是一边骂，就是他只有自己一边跑走了，所以我也还来不及回应他，只能微笑说谢谢啊，谢谢哦。就是他会自己一直骂，比如说真的很讨厌你们，或者说你们干嘛这样？你们吃饱闲着没事做，那就自己一边骂，就自己一直跑走，这样也不听我回复这样。然后也有那种一来就来问你为什么要罢免这个人，你可以告诉我你的理由吗？这种情况其实会有两种，一种真的是他其实也蛮难被说服的，还有一种就是其实他可能在犹豫，那他希望我们可以告诉他，我们的理由是什么，看看可不可以说服他。所以呢，我们其实也有蛮多经验，遇到这样子，然后好好的跟他说，然后最后就签下联署书的。不过对我来说，我觉得，我参加志工我回台中的时候，我也参加了罢免罗廷伟的志工。那回来台北的时候，我就做罢免徐巧芯志工，就可以出力的时候出力。然后如果我也有参加影音编辑的，所以如果可以帮忙编辑一些影音，人没有办法到现场，可以帮忙做一点图文啊、影音编辑的时候，也可以贡献一点心力，我也会做这样。这是我最近花比较多时间做的。那当然真的是志工，一点点钱都没有，所以不要再说什么这些志工是拿多少钱啊，民进党侧翼啊什么的，没有。在这里面有非常多人他们自己的工作，他们的收入都很高，他们是另外用他们的闲暇时间来做这件事情。然后我有一些朋友会说，哎呀，因为你单身啊，因为你也没有小孩，而且你也不是什么什么老板，你身上没有背着员工的家计，没有几个家庭的这个那叫什么生计啊，这些责任，所以你当然可以自由的表态。我承认，我觉得这样说法我能理解，我完全可以理解。不过我其实有的时候会反过来想我没有孩子，我只有一只狗，我这只狗大概我相信它可能10年内就会走了。但你们有孩子，你们真的希望你们的孩子接下来会活在那样子的一个社会里吗？如果我有孩子，我会更担心，因为当然如果你能力更好你可以像某一些立委把你的孩子把你的家人都安排到国外去，那你现在不表态，或你现在不做什么，我好像也完全能理解，因为我相信每一个人的人生中的生命的前后顺序，就是有些事情的先后顺序是不一样的，所以
通常保住自己的肚子，要吃饭，要生活是第一位，这我完全能理解。那也有些人觉得自由民主又怎样？那没有很重要。我觉得可能这个先后顺序是排在比较后面的。我完全能理解。可是可能就是我觉得如果我有孩子，我可能会比现在更激进，因为我会更担心我的孩子接下来会活在这样的社会里，我会更担心、更生气。为什么？我需要的育儿补助，我需要的买房子的津贴，我需要的那些，甚至现在不是有那种中配，本来6年才能拿国籍，后来现在变4年。我不希望我的孩子以后活在一个充满中国人来这里抢我医疗资源的社会，我可能反而会更激动、更积极的去加入。我们的志工里面有很多人都是有孩子的他们讲到这些，他们都快要流眼泪了，因为他们会很担忧。我现在一边讲一边有点想流眼泪，因为我现在可以想到他们的表情，他们就是会有一种太担心自己，就是自己一条命就算了嘛。可是你如果有孩子，你会想到，万一你以后的孩子要活在你不希望是那样子的社会，就很担心这样。其实对我来说，我反而没有什么后顾之忧。我有时候就会觉得说，其实对我来说，我真的还好我就这样一条命，我现在也不能活到，我现在也活到快50岁了，我也再活也没多久了。万一这个社会接下来真的就变成一个就被统一了，老实说，我就活个没多久，也没差，我也没小孩。其实对我来说，这反而更没差但是我有时候反而更觉得，为什么如果你有孩子，你有家庭，你上有老下有小的，是不是更应该要给他们一个更好、更棒、更应该要维持住台湾的自由民主呢？对我来说是这样子啦。好啦，说好了没有要说服大家，但是还是希望大家可以想一想。但当然，如果你只是不方便表态，但是你会做出实际行动的，我觉得也很好，表示你的确有去想过，表示你真的有相信，自己的能力或许可以改变。我们就是在自己的能力范围内去做，可以，帮助台湾、拯救台湾的一些事情。那我相信也有虽然我无法理解啦，我有时候觉得就好像可能另外跟我完全不同想法的人也完全无法理解我的观念一样那当然那就算了，就我今天就只是想要分享一下我自己，因为我最近在做什么然后为什么我会变成志工。有的人就会觉得你怎么变？如果你觉得我很激进，其实我没有很激进，我只是希望，如果以台湾要变成不再自由民主的国家来说，我觉得我做的事情不够激进我觉得我做的事情其实非常的微弱，真的没有什么力量这样。好啦，那随便讲讲也讲了40几分钟了。好啦，就是今天就聊到这里，然后希望大家在做任何决定，所谓的决定包含不表态、不做行为，因为你不做行为，就表示你站在维持现状。维持现状就是现在对我来说，如果我定义的话，现在的现状就是一个即将要灭国的状态了，即将会把台湾就送给对岸的一个状态。如果你不表态，你不表态不代表你就是中立，而是因为像现在罢免一定要出来选择，好，你同意罢免，他才可能被罢下来。不表态就是表示你同意目前这个民意代表是符合你的需求的，你同意他的行为的，所以不表态就其实在这样的状态是表示同意的。好了，不多说了，那我们就下一期慢慢说慢慢写见咯，拜拜。